台湾方面消息，台湾云林民意代表补选26号投票结果是绿胜蓝败，民进党提名人刘建国以7万多票胜出，蓝营两位候选人败选。这次云林县民意代表补选的局面，由于内部出现了派系矛盾，形成两名蓝营候选人张辉元和张耿辉对民进党的刘建国。国民党事前也不看好选情，选票开出的结果是张辉元和张耿辉的得票数加起来也不如刘建国，情况之差出乎外界的所料。到底为什么泛蓝会输得这么惨？国民党方面表示，这也代表了改革的决心，会坚持清廉选举。当初提名新人参选，就知道这场选战的基本态势非常的艰困，这也代表国民党改革的决心，因为有改革才有未来。有分析认为，这次国民党输了，反而有助于马英九继续推动清廉选举的路线。而民进党前民意代表沈富雄也认为，国民党这次输了不是坏事，可彻底摧毁派系势力。另外，刘建国的当选让民进党在台立法机构的席次增加到了28席，超过四分之一，未来可以单独提案所谓修宪和召开临时会。这也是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任内第一场得到全胜的选战，蓝绿的下一战将会是12月初的南投民意代表补选。因7月初参加两岸文化论坛被民进党开除的台湾前民意代表许荣书与范振宗27号创立人民最大党，由许荣书出任党主席，范振宗出任荣誉主席，台北市议员林瑞图出任副主席，人民最大党成为台湾第153个政党。许荣书表示，人民最大党的党员自由参加，不收党费，以社会捐款为主。许荣书号召年轻人入党，在年底的台湾县市长、县市议员选举中，人民最大党将参与选举。台湾澎湖县博弈公投26号举行，结果当天揭晓，公投案未获通过。根据台湾公投法律，同样的议题三年内不能再提出。反博弈同盟成员在得知结果后喜极而泣。这个公投案不设票数门槛，只在有效票中过半数即能定案。原定投票当天下午4点出结果，但直到晚间结果才公布。反对票17359张，赞成票13397张，反方多出3962票。公投案未过关，按规定三年内不能再提案。人民的决定，我想我们就完全尊重。早前澎湖等离岛出于经济考虑，向当局陈情开设博弈项目，台立法机构最后三读通过开放离岛观光区特许经营观光赌场，但需经过地方公投通过才能设置。澎湖是第一个举办博弈公投的离岛县。虽然澎湖县政府预计开设赌场能为当地创造250亿新台币的产值以及至少10000个就业机会，但台湾的反赌联盟批评澎湖县政府为了经济放弃道德等社会价值，将背负巨大的社会成本。当地媒体称，这次公投结果是道德战胜经济的民心体现。台湾教育部门去年11月放宽大陆学生赴台交换期限，从今年9月起，大陆学生赴台人数持续增加。台湾教育部门去年11月开放两岸姊妹学校交换学生，大陆学生赴台湾期限从6个月延长为一年，每年大陆赴台学生上限1000人，这还不包括半年以下的短期交流生。新政策实施之后，去年一年并没有看出成效。